哒哒哒哒哒。大家好，我是猫总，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 X 战警系列电影 X 战警3最后一战。为什么叫最后一战呢？因为我们熟悉的第一批 X 战警在这部电影里已经牺牲的差不多了。好了，我们开始说电影。故事发生在20年前，教授和老万创办了变种人学校。作为校长的教授和招生办主任的老万来到凤凰女家中招生。凤凰女的父母对学校比较感兴趣，说学校是不错呀，但是我家孩子有点病，去你们学校合适吗？还有就是，如果我们发朋友圈宣传你们学校，学费能给打折不？老万说。教授说：“放心，这个可以商量啊。我们想先见一下孩子。”6年的凤凰女已经显露出出众的能力，但是由于力量过于强大，难以控制，她自己也很担心。经过教授的劝说，答应去变种人学校学习。画面来到如今的变种人学校，狼叔带着学生在上战斗模拟课，大概就像是升级版的 VR 游戏，战况很是激烈。兵人眼看着要被导弹击中，被幻影猫救了下来。这一幕被小淘气看见了，多少是有点吃醋了。可能是这节课的难度有点大，这帮学生应付不过来。狼叔一看也挺犯愁，得了吧，还得我自己来呀。然后让钢锭把自己扔向模拟机器人，机器人头从天而降，狼叔走了出来。下课。课后，暴风女有点不高兴，说：“狼叔，你这是干啥呀？好不容易上节课，就你一个人在那臭嘚瑟，显着你了是吧？你把机器人全干倒，学生能学到啥呀？那你自己给自己上课得了呗。”狼叔说：“你别说了啊，我就是个代课的，有问题你找独眼龙说。独眼龙为什么没有上课呢？因为上一部中凤凰女的死，独眼龙一直难以释怀，状态非常不好，而且时不时能听到凤凰女召唤他的声音，所以他决定离开学校去放松一下。话说，美国政府这边已经成立了变种人事业部，而且部长的职位是由变种人大脚板担任的。此时，万磁王依然是美国政府的追捕对象，总统召见大脚板，告诉他模型女被捕了，但是模型女不肯透露万磁王的行踪。模型女为啥被抓了呢？因为她在偷一份资料的时候被发现了，资料的内容是变种人中的异类小光头，她的能力很奇特，可以抑制变种人基因，而且研究机构已经用她的基因开始制药。简单的说，利用她的基因可以让变种人变成普通人。大脚板一看说这事儿可严重了，然后大脚板找到教授，准备商量一下。狼叔是第一次见大脚板，但大脚板早就听说过狼叔的大名，说这就是传说中的野兽金刚狼吧。狼叔说：“我的妈呀，你看你长得像个蓝毛大妖精似的，说谁是野兽啊？臭不要脸的！”大脚板和教授说，政府正在制造变种人解药。话还没说完，研究解药的科学家已经在向媒体宣布，要给自愿接受的变种人进行注射。小淘气对这个消息很感兴趣，但暴风女表示强烈反对，说变种人不需要被治疗，我们没有病。显然，反对变种人解药的人不止暴风女一个。一个变种人社区中，有人正在宣传此次注射解药的活动，老万就在人群之中。他对大家说：“兄弟们呐，你们别一个个二乎乎的，行不行？你们还觉得这是好事呢？这明显是政府想要消灭我们变种人呐！这不是治疗，这是战争啊！我们必须抵抗。”演说结束后，有几个变种人对老万的说法非常赞同，包括震波女、还有仙人掌和长马尾，他们准备加入老万的队伍。长马尾的能力是速度快，而且可以感知变种人和他们的能力等级。大脚板这边来到研究机构看了一下小光头，小光头的能力果然很神奇，接近他的变种人都会失去超能力。回到独眼龙这边，他再次来到凤凰女牺牲的地方，很意外的，凤凰女出现在他面前。我的妈，还有意外收获！两人激情拥吻了一阵，独眼龙在爱的包围中阵亡了。教授感受到独眼龙的脑电波消失，让狼叔和暴风女赶紧赶到现场，但是为时已晚，只找到了独眼龙的眼镜，也找到了昏迷的凤凰女。回到学校，教授一边查看凤凰女，一边给狼叔讲述了一个深藏多年的秘密。我要透露一个深藏多年的秘密，我是一个早产儿。不好意思啊，话说别了。凤凰女年幼时期，教授就发现了她与众不同。她是教授见过的唯一一个5级变种人，拥有凤凰之力，能力异常强大。但凤凰女无法控制这种能力，所以教授制造了一个心灵围栏，将能力控制住。狼叔听了有些生气，说：“你这么做就是抹杀了她的天性，她自己知道吗？是不是有点过分了呀？”教授说：“滚一边去，啥玩意儿都不懂。”老万这边已经开始组织营救模型女，并且顺便招募了2个变种人，鸣人和铁头娃。在营救行动中，模型女被解药枪击中，变成了正常人，而老万非常果断地抛弃了他。这里可以知道，政府已经开始用解药制造武器了，很明显已经不单单是治疗变种人的问题了。大脚板也知道了政府在没有经过变种人事务部同意的情况下制造武器的事，所以和总统提出离职。回到学校，凤凰女醒来，状态明显是不正常的，大概是这个样子。
狼叔询问独眼龙的下落，凤凰女突然失控，推开狼叔离开学校。狼叔被凤凰女的能力吓得不轻啊。教授说咋样？这回还有啥说的？我做的还过分吗？教授定位到凤凰女已经回到家中，立马赶到这里，发现老万也已经在这儿了。老万此时正在招兵买马，显然不能错过这个最强战力凤凰女。然后发生的事，猫总就不想细说了，因为实在太让人伤心了。总之就是凤凰女失控，杀死了教授。老万最终将凤凰女带走。教授走了，学校的所有人都很难过。幻影猫在屋里抹眼泪，冰人进来安慰他，为了逗他开心，还带他一起滑冰。我靠，就幻影猫一个人难受吗？小淘气不难受吗？不需要安慰吗？自己对象自己不安慰，跑这安慰别的小姑娘来了？你是不是傻？你说你是咋想的呢？猫总表示鄙视啊。这个事儿再次被小淘气看到，终于把他气跑了。小淘气的想法也比较奇怪，觉得他跟冰人之间的问题主要是因为他的能力导致他俩不能接触，不能亲热，所以他要去注射解药。老万这边已经招募了不少变种人。火男对凤凰女不是很信任，老万说你当初也是学校的人，我一样很信任你。火男说我是完全效忠你的，如果你让我动手，我早就把教授弄死了。老万一听说你个小兔崽子叭叭啥呢？你还在玩火尿炕的时候，教授已经开始把自己贡献给变种人事业了，你还想杀他？你不配。学校这面还有些许理性的凤凰女用心灵感应召唤着狼叔，狼叔不由分说赶到老万一行人的聚集地，狼叔勇猛异常，杀进了敌人内部，但还是被老万发现了。由于能力相克，金克木，木克土，土克水，水克火，你克我。没错，金克木，木克土，老万克狼叔，狼叔一招就被送回了家。另一边，魔形女实名举报老万，把他们的聚集地告诉了总统，总统立马派人包围了他们，但实施抓捕的时候才知道中了圈套，聚集地只有鸣人一个人，利用多重影分身之术牵制了军队的大部分兵力，而老万等人已经来到了小光头所在的小岛恶魔岛。老万抬起一座大桥，从市中心直通恶魔岛。回到学校的狼叔把老万袭击恶魔岛的计划告诉大家，变种人学校仅有的战斗人员全部参战，驾驶飞机驶向恶魔岛。老万这边已经派出小兵开始进攻实验室，守岛的士兵有带有解药的塑胶武器，勉强撑了一阵子，但很快武器全部被震波女震碎。此时 X 战警到达战场加入战斗，长马尾和暴风女纠缠，铁头娃冲进实验室去抓小光头，但幻影猫用穿墙能力快一步他找到小光头。追不上我吧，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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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很快铁头娃来到两人面前，一副嚣张的嘴脸极其猖狂，说跑啊再跑啊。虽然铁头娃的体格子确实邦邦硬，但可能撞墙撞得多了，脑子不怎么好，明显智商被压制，被幻影猫稍微激了一下，就直接照着墙怼了过去。没成想在小光头周围能力消失。主战场上，长马尾被暴风女电倒，老万配合火男开始用火焰汽车进攻，冰人叫火男出来单挑。最后也是因为智商方面差点意思，被冰人干倒。狼叔几个人来了个团队配合，声东击西，用解药扎了老万，使他失去能力。此时这场战斗算是告一段落，但很不巧，军队的支援部队正好到达现场，见人就开枪。原本情绪稳定的凤凰女瞬间爆炸，凤凰之力爆发，周围的一切全部化为灰烬。X 战警全员撤退，只剩狼叔一个人留了下来。狼叔依靠恢复能力强行接近，凭借的就是一身钢筋铁骨和质量极好的裤衩。没错，衣服瞬间化成灰，裤子永远不破碎。凤凰女说：“你愿意为了人类而死吗？”狼叔说啥？为了人类？不可能！我是为了你，为了你。就那么一瞬间，凤凰女恢复了正常，说：“救救我，不要再让我杀人了。”就那么一瞬间，狼叔钢爪一伸，凤凰女倒下，满脸都是如释重负的微笑。电视上播放着大脚板再次上任变种人事业部部长，人类和变种人的关系向着和平共存再进一步。画面转到一个公园，老万像一个普通老人一样，独自一人坐在棋盘旁边，伸出右手，棋子微微晃动。教授虽先走一步，万磁王仍未谢幕。全剧终。说实话，看了这部电影，让猫总感觉很沉重，因为最早接触到的变种人角色，在这部电影里死了大半，就像看了《复仇者联盟3》一样，明知道还会有英雄回归，但依然难免伤感。好了，今天的电影就说到这里了，我是猫总，我们下期再见，喵。